结束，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香果甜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。放得开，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郁闷，老是被两只臭狗熊掌，得想个法子收拾那两只臭狗熊。熊啊，有办法了！哎，你好，我要订购一件熊外衣。对对对，来了来了，谢谢。想着我的秘密武器。哇！要打倒敌人，就要深入敌人内部。臭狗熊们，你们就要玩完了！出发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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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今天一定要铲住臭狗熊！臭狗熊！在那边！找到了！可恶的臭狗熊，今天你要玩完了。等等，我这身打扮就是为了打入熊的内部，但现在只出现了一头熊，不行，我要把另一头熊也引出来，再将他们一网打尽。嗨！嗨！你这头狗熊咋长得这么瘦小呢？马蜂，马蜂，快跑，快跑呀！阿弥，看得见又吃不着，哎。你这头傻狗熊，黑暗吃不到蜂蜜，真是气死俺了！喂，你哪来的？你刚刚妨碍俺偷不到蜂蜜，知不知道？熊！哎呀，这可是人类的玩意儿呀！这个咋会在你身上的？不会认出我来了吧？你放心，俺不会欺负你的。俺明白了，你是从光头强那儿偷来的，对不对？哎呀，你真是太厉
害了，真厉害！对了对了，小狗熊，你这么厉害，你就帮俺把那个马蜂窝摘下来吧。俺现在把你丢上去，你就抓着马蜂窝一起下来，然后咱俩一人一半，咋样？你放心，把你丢上去，你抓着马蜂窝一起下来，然后咱一起跑掉。不要啊！准备好没？小狗熊，马蜂要出来了，快躲起来！快！啊！救命啊！哎呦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冻死了！救命啊！啊！哎呦！小狗熊，小狗熊，你咋样了？哎呀，你这头狗熊连马蜂都敢吃呀，真厉害！俺带你回家，让熊大爷认识认识你。我怎么到这儿来了？熊蛋，你咋又睡俺的床呀？咋了？哎呀，别睡了，出去看看，俺有个惊喜给你。你还能有啥惊喜？嗨，你出去看看就知道了嘛。快点，快点。我的枪呢？我的枪去哪了？哎，森林里就咱两头狗熊呢，没想到还有第三头。当然就咱俩了。另一头狗熊也来了，是吗？那你看，当当，哟，这个，臭狗熊想干嘛？你干啥呢，熊大？抱着我的脑袋看什么呀？这咋越看越像……你到底干啥呢？不会被臭狗熊看出来了吧？还是小心点儿。就说咱这么眼熟呢，原来是光头强。有了，哎呦，哈哈，俺可爱的熊兄弟，你是哪个山头的？俺真兴奋呐！你推开俺干啥？熊大，他好像是个哑巴，也可能是刚刚吃了马蜂，不会说话了。哦，这样啊。那咱可得好好招待一下这位贵客。哎呀，今儿个真开心呐！看，这都是为你准备的，兄弟。谢谢。哎呦，客气啥呀？遇见就是缘分吧。就是，俺一看见你呀，还以为遇见俺的亲兄弟了呢。来来来，哎呀，这没啥好招待的，你就将就着吃点树皮吧，啊？这个，吃呀吃呀，可美味了。不是吧？熊大，你干啥给他吃这个东西呀？俺俩自己都不吃的。就你多嘴。这些呀，都是给贵客准备的，俺们当然不能吃了。快吃吧，兄弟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。吃就是，谁怕谁呀？吃呀，吃呀！哎呦，咋样？好吃吧？来，还有，小心狗草，我要吃，不要了！总
算吃完了。哎，兄弟，这是俺们高雄最爱吃的鼻涕虫。不用了，来呀，很饱了。自家兄弟，别这么客气。我真的饱了，我真的饱了，可美味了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不吃，我饱了，我好饱了。这个可好吃了。这个好吃，我喜欢这个。那个蘑菇有毒。有毒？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小狗熊，你没事吧？兄弟，你在做啥呢？等会儿你自个儿看。好了，俺果然没猜错，熊二，这个就是熊万一下的真面目。光头强，可恶，竟然敢骗俺！是啊，你还说是你亲兄弟，长得比你还丑。俺要一脚把他踩扁。喂，俺有个更好的办法，你看他多能打扮呀，装个熊还能把你给骗了。他这么喜欢化妆，那咱就给他好好画画。这是哪呀？我这是怎么了？天哪！我身上这都是什么呀？哎呀呀呀呀！赵国雄，我跟你们没完！